Hello，大家好，我是许荣任，现在是高雄长庚医院校口常开病友会的会长。大家现在看到的我，精神奕奕的，神采飞扬的。你们有没有想到，我11年前曾经罹患口腔癌第4期？在得了第4期呢，我在长庚医院经过了开刀8次的化疗，36次的放射性治疗，完全痊愈了。在这个治疗过程当中呢，幸亏得到了我们高雄长庚医院医护人员的悉心照顾和医生的专业治疗，及我的家人的全力支持呵护下，我的病全部都好了。当我知道我自己身怀绝症时，我非常的害怕及无助。当时呢，我躺在病床的时候，就在想说，我为什么会生病呢？因为呢，我生活非常的不正常，每天抽烟、喝酒、吃槟榔，以至于我去这么多的不好的生活习惯，我去得到了癌症。我种了因，我就得到了什么果？其实呢，生病不可怕，可怕的是你没有去面对它，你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去生病的。现在我鼓励大家，当你知道你生病了以后，你一定要去知道那个原因和那个为什么会生病的原因，这样子你就可以去痊愈，你去接受它，去面对它，然后呢去治疗它，一定是没问题的。现在的我呢，每天呢至少呢走路8000步，然后呢也蔬菜水果啦，少油少盐，不吃味精，然后呢多接近大自然，晒晒太阳啦，然后呢也去学了一些对身体有帮助的法门。其实呢，大家真的不要去怕，病友们，你真的不要去怕，你一定要对自己有信心。好，在此呢，我再特别的再感谢长庚医院的医疗团队、7期病房全部的护理人员，在此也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一切顺心，感恩大家。